方，我等下会给各位秀，说，哎，月初的发动会议，他们的规划要规划哪些内容，包括时间，比如说这2个小时的会议，我要开哪几个主题，每个主题的原因，这个为什么设这个主题，它达成的目的是什么，目标是什么？啊，这个会议里面准备请人家怎么分享？啊，这个会议的主持人是谁？他们就规划出来，那个架构我秀给大家看。然后会议的流程，那找哪些人来开会？这些人来开会要不要讨论？我们哪些议题要不要讨论？或者是这个讨论议题要做出何种决策？只是听题目，听听大家的意见，还是要下决策？要当场下决策，还是只是听听大家的意见，把它记录起来？你的目的要写清楚，你的会议要先想清楚。这个会议只是听大家的意见，不做决策，还是听完以后要定人的，要骂人的，要分享的，要很清楚。啊，议题的结果要有何种记录？记录完以后要多久要 email 出来？要是要用手写，像这样，这是一个记录，出来以后怎么去受修正？它变成文档，先把它变成，编到第几页怎么样？那是大公司做的。那会议结束后执行，执行后怎么报告，怎么追踪？那进行的步骤跟过程，用哪些方法工具？譬如说白板表啦，譬如说日报表啦，让大家知道说我在会议的时候要用哪些工具，让大家带这样的一个关系，就是大家要做的意见。如果说你开会之前，你是让大家都说啊，我们开会要做什么，你让会议的主持人示意，或是会议里面做有小主管、有组长，你让告诉他们遵守这个议程，让大家知道说我们公司只要这种会议就要遵守这样的议程。我不晓得各位在你们的会议的议程或是会议的宣导上有没有办法让所有人遵守这个？这是一个类似一个公约啊，规范团队的规范。出席率非常的高，然后他可能做一些别人都上过其他差不多。到月底主任提出来接，那主管才会去。也要会共识的价值，这点非常重要。每次开会的时候，就是公司的愿景、公司的方向、公司的一些想要推动的事情，一定要跟同事间做非常紧密的连接。然后再来就是业绩检讨跟改善方案的部分，这个就是第2点。我们先以公司的愿景为出发点，让同仁知道说公司要做些什么事情，有什么施策。然后再来就是针对我们业绩的部分做一个检讨跟改善。这目的在于说去了解一下到底有什么部分啊，就是进度的部分有落差，对。然后最后就是我们在追踪进度的部分。那追踪进度的部分达成率非常的重要，不是说做了什么事，而是达成了多少事情。去了解，就是说，不管它是检讨会或者发动会，这个气氛都要必须是正面的，而不是流于负面的，因为没有人喜欢被检讨嘛，哈。对。然后再来第2个就是资讯传达。那资讯的传达其实也是要结合到说整个团队你想要塑造的文化。那我们这边的话，大家团队的 member 里面比较会去强调的就是说，好，你的动力跟愿景，动力跟愿景的部分，还有就是那个感动客户服务的这件事情。要颁奖个人团队，然后业绩达成的分享，以及回馈。然后再过来就是奖励方案的一次，就是下个月的目标，下个月的目标，还有库存量这个部分，其实顺便就是做了检视，然后再过来是新人的介绍，还有新的法令的宣导，业务的规章，还有就是商圈成交的分析，这是我们这次课堂上发觉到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数据，然后再由商圈的成交量做目前的库存还有人力的排。那我们去参加那个马拉松，赞助马拉松，好，那利用这个马拉松我们就在一开始就跟我们的同事在讲，我们要怎么做？我们除了说做业务之外我们要落实我们的公益的形象，在社会里面被人家看到。给我们的肯定不只有说我们很会做而已这样子那相对的利用这个模式去
去落实让同事同仁的心里面，你有那个心想要改变，那个会去跟我们的文化去做一个结合。我们就透过这样的，常去办一些活动，比如说那个去育幼院带去大家捐了一些东西去，然后就将这个好的事情在每一次的约会里面去把它播放出来，然后这个过程都是我们的同仁去参加那个去帮那个马拉松选手那个参加的时候帮忙的一个。不容易。沾光。好，恭喜大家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捧场，谢谢。希望大家新年快乐再过7天嘛新年快乐对，恭喜，新年快乐。